真的有被这台缠模机惊艳到哦！打脱尘器，你看自动缠药膜，速度快，直接替代人工，而且它自带了一个液晶显示屏，各种参数可调节。你看缠药出来的平整美观，我们的膜呢紧贴于我们的产品，紧实牢固不翻收。这样子一整拖就可以直接发货，而且这台机器可以1个月回本哦，不错吧？